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今天上午刚回收了一台海尔的 1.5P 空调，就是这个，上午刚拆回来的。这个空调原来是饭店用的，所以机器是比较脏的。制冷剂是410A 的，加注量1公斤。这个室内机还是个圆弧的，外观挺漂亮的，就是有点脏啊，灰太多了。饭店用的就是这样，全是油啊。在包间用的也是油特别多，一会儿给它清洗一下。因为这个空调上午刚收的，现在就有客户要了，给它清洗一下，下午去给它安上。现在这个季节呀，二手空调特别好卖，基本上3天2头就有人要二手空调呢。500块钱回收的，大家觉得值不值啊？现在空调价格上涨啊，这个钱已经很不错了，能收回来。现在马上就要给它清洗一下。现在室内机已经拿出来了，这样看就比较明显了，太脏了，又是灰又是油啊，这要清洗不出来肯定不好卖。把过滤网拿出来刷一刷，全是油。喷点洗洁剂，一喷自己就掉了，效果特别明显啊。去污效果特别明显呢。一喷就掉。喷完以后轻轻一擦就特别干净。大家看看，现在这个过滤网上面全是油啊！喷上那个去污的专用洗洁灵以后一擦油就掉了啊！看看这个油掉的特别明显啊！水立马就变颜色了，变得很浑了。刷的特别干净，这个是没刷的啊，一会儿刷一下看看。效果特别好。有想知道这个洗洁灵是什么东西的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会告诉你。这么厚的油烟，喷上去放一会儿，一擦就掉。不但把过滤网刷的干净啊，空调也刷的特别干净。现在空调已经清洗完了，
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是不是和新的一样，锃亮锃亮的啊，特别新，刷的特别干净。原来上面全是油烟呢。卖二手货呀，成色好，肯定价格就卖的高一些，所以一定要用好的去污产品才行。现在空调全部就清洗完了，一会儿马上给客户去安上就可以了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下二手空调的清洗过程啊。清洗完以后啊，焕然一新，价格立马翻1倍多。500块钱收的，最少卖1200吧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会把这个专用清洗剂的名字告诉大家啊，特别好用，只要放一点就可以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